看看新闻网。王志文的儿子已经四岁了，近日当博主长春国贸曝光了一组小家伙和爸妈的合照时，顿时引发了网友们的围观。照片中的小王志文虽然遗传了妈妈陈坚红的大眼睛，但专注的神情却像极了爸爸王志文。自2008年4月和模特陈坚红喜结连理后，同年8月小王志文便咕咕坠地。小宝贝的出世着实让当年42岁的王志文喜上眉梢，素来低调的他竟然破天荒地发布喜讯给圈内广大好友知晓。与此同时，隐退传闻也在同一时间内甚嚣尘上，但很快王志文便澄清谣言，表示陪伴妻儿左右固然重要，但他始终不会放弃他钟爱的演艺事业。我现在告诉大家，我热爱我的职业啊，而且这是我的谋生的一个唯一的手段啊，我这如果不工作的话，我没得吃啊，上有老下有小。